另外说更年期对性生活会不会发生影响？其实一定会的。其实我有一阵子就是有发现我老公会比较少次数，但是呢我觉得少次数对我来讲是没有关系，因为我会去营造，我会觉得说比如说他今天他想要，我没有时间满足他，但是我可能下礼拜就跟他讲说，哎，我们去吃宵夜，那我们也会去 hotel 你知道吗？当然，因为你每天都在自己的，你就换一个地方，其实会感觉会是不一样的。但是有一阵子我就觉得他就是郁郁寡欢，然后闷闷不乐，那就心情没有很好，那我一直就跟他沟通，以为是他工作上碰到什么问题或怎么样，结果都不是。我后来有一次就是因为晚上睡觉，那他就起来尿尿，然后尿很久都没有回来，那我就被醒，我就醒来了，我就想说他是发生什么事情了，因为你去很久没有回来，我就生怕他是中风了或怎么样，你知道吗？枕边人你要关心他一下嘛。然后我就一直等，我也没有，但是我没有去厕所看到，我就躺在那边。好不容易他回来之后，我说你干嘛？他说没有，就是去尿尿啊。我说那你也尿太久了。然后他就没讲话。那后来呢？只要他要去上厕所，我就会开始计时跟着他。然后他就很有压力，你知道吗？他就很害怕，就好像说我们要去抓奸一样。他说那你要干嘛？你要干嘛？我说没有啊，因为我觉得你在干嘛。对，因为我就想要问他在干嘛。然后他说那你想要干什么？他就一直觉得我可能想要叫他来跟我做这件事，然后他就觉得他是在躲，他觉得我觉得他在躲这样。我说我跟你讲，我没有一定要干嘛，我只是觉得你最近怪里怪气的。然后他就没有讲什么。我后来其实因为我们上了很多节目，就碰到很多医生，其实我知道男人到了有一点年龄的时候，他其实射护腺它其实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问题，但只是很多男人他是不讲的。那他那时候他其实尿尿尿的比较久的时候，其实是射物线就有一点开始有一点状况了。那我跟他讲，我曾经跟他讲说，哎，那你要不要有那种射物线的那种医生，我们要不要去看一看？他说我又没怎么样，我为什么要看医生？你知道男生，你知道叫他去看，对，你只要跟他讲泌尿科看医生，他就会觉得你嫌我，是不是老了？是不是不行了？是不是觉得不能满足你了？所以我才要去看医生。腹部以下不能嫌，都不能讲，就是都不能讲这件事，你知道吗？所以我用了很多的方法。有一次我就说啊，我好像泌尿道感染，我不舒服，那你陪我去看医生。那我就先去跟那个泌尿科医生讲说，我跟你讲，我老公可能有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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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他说好好，那你就带他一起来。然后他就陪我进去看，我看完之后，我就顺理成章的把他推进去。那个医生就。我就自己用心良苦哦，对，然后我就自己跑说，哎，我要去上厕所，你们聊一下，我就跑掉了，我就让他们两个讲，高招，好厉害哦，对，用心良苦，用心良苦不简单。但是我跟你说，讲完之后，其实后来就非常非常很好的一个结局，就是其实只要一颗药就好了。哇哦，因为真的有问题就对了，因为你射物线，因为我老公大我13岁嘛，那其实。像他现在已经60几岁了、对，他60几岁，那其实50几岁会有开始有这些状况，其实是正常的。那只是说你要肥大到去做切割的这种动作，他可能也会更担心。但是医生有讲，其实你只要是控制住，然后控制住，然后你去做一些检查，其实是可以维持住，还不要让他恶化那么快。所以其实他控制住之后，其实他整个的心理，而且我觉得可能心里的那个防线他知道不是因为他不行，只是因为射护线的一个生理的一个状况让他有时候力不从心而已。然后其实他心里的那个心房一卸下之后，其实就又 OK 了。好，所以陪看者知道很好，学起来哈，怎么样更年期性生活也可以更加美好。对，但其实哈，你讲的这个问题哈，只是一部分尿尿的问题而已的。他这个年龄哈，我们要想到说，这个男性的勃起功能障碍哈，其实40岁就有大概40%的人有，50岁就有50%了，60岁有60%，70岁已经80%了，就是几乎大家都会碰到嘛哈。所以泌尿科医生常常开玩笑说，总有一天等到你，总有一天等到你。那没有错，实际上只要你活得够久，不是射护腺肥大，就是勃起功能障碍，一定会有嘛哈。甚至如果再活到100岁，很多人都已经有射护腺癌了哈，只是因为他的病是比较缓慢发展的，所以很多人并不知道他有射护腺癌。那所以说因为我们以前都以为勃起功能障碍是一直完全不行才叫勃起功能障碍，可是实际上在大家不知道有没有印象，大概在15年前或者快20年前，我那时候曾经，我那时候担任台湾性教育学会理事长，曾经把这个分成4类哈。第一类最差叫举弱，就举起来很弱的意思哈，举弱。第二类是叫做那个去皮的熟香蕉，第三类叫做带皮熟香蕉，第四类就是
标准的小黄瓜哈，小黄瓜就是最好的。那到了中年以后，不管是40几、50几、60几，开始有些人会开始出现变成带皮的这个熟香蕉，或者再下来变成去皮的熟香蕉，就是说勉强还可以，但是其实已经有状况了，这是正常过程啊，人人都会碰到，只是早跟晚的而已。所以变成说，男性要面对这个问题，那女性要面对缺那么多干燥的问题、疼痛的问题，那这两个都已经有解药，所以不要烦恼。一个去找泌尿科，一个去找妇产科，都有药物可以治疗，都可以改善，所以只要你去找医生，都可以解决的。对，好不好？好，我们今天谢谢这个现场来宾，所有这个非常多真诚的内幕分享哈。我们虽然聊是身体的问题，但发现其实可以由心出发哈，用点心思，多这个打开心胸来沟通哈。那么两个人一定有办法可以更加幸福美满，祝福大家，拜拜。